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日福气类嘅节目。哇，今日了大家咧了解一件非常重要又非常艺术又非常困难嘅艺术品，吼，你係你研究到各種材質建議嘅一種嘅法通嘅藝術品。哇，了張藝術品佢得了提升名就100萬嘅獎金，不過重點嘅獎金甜甜係佢背後有非常多同人嘅故事，係馬莎咧，大家來了解了啲作品嘅呢個藝術家，其實呢個彭雅倫先生歡迎。大家好，我是彭雅倫，我是彭雅倫。那我今天要跟大家介紹的是關於我阿公的作品，還有我的創作跟愛定吉地這個客莊的百萬競圖。耶，歡迎你，太開心了。其實根本應該看到佢啊，我知道非常嘅親切，因為我少介自己來了解大嘴鼓佬少介作品之前，我是先攏佢講，其實我去過彭老師的家裡面，因為老師在家裡面，其實他也是一個走音樂嘅環境，所以大白從有動作嘅投入，或者音樂家到老師家去做音樂，所以這是一個充滿着音樂，然後藝術嘅提風，所以根本佢來到呀，到佢到佢樣大嘴鼓很開心。不過剛才先生講啊，你之前來，對我不好呀，是姐家裡比較亂，對啊，排誰，現在已經用。整理的比較更好了，這樣。不過是老師謙虛，他們家真的很好玩，而且家裡有鋼琴啊，好多設備，還有貓咪。對，養着鳥啊。不過根本呢啦那大家的分享是老師有一個很棒的作品，對不對？哇，你還蠻改作品也有一點複雜，它是一個真件，你要不要讓大家來小改一下？它是一個怎麼樣的一個真件？是一個什麼樣的內容？因為客委會主辦的嘛，吼，意思講，名稱是叫愛定吉地，然後所以它是一個關於記憶的。那這個不只是記憶，還要是客莊在地的記憶。OK， 然後他就是有講說，他希望我們例如從第一個乙未保台，也是或是太平洋戰爭，也係228，也係白色恐怖 ，OK， 呀這種歷史的事件出發，然後最好是客莊在地共同的記憶。那從這個客莊在地共同記憶出發，你要做一個不管是紀念碑，或者是紀念場所，或各種紀念的形式，來去讓大家能夠去記得這個故事。那簡單的說，它就是一個建築競圖的比賽。OK，就像我們今天說哦，像我們可能要做一個什麼圓環啊，或者什麼新竹之星這樣，那大家來投稿說啊，如果你今天要做這個比賽，你會怎麼樣去表現？哇，所以其實。老實講，其實蠻抽象的，對不對？他的那個想象的空間動態，因為你就想說，讓歷史有關係，又要讓他做有關係，你就會採題，然後佢又係一隻比賽，然後你就會想說，那到底要做什麼呢？等下會幫大家來看，喺作品上都有，因為大家睇新光圖有沒有睇到？哇，好特別，對不對？所以沒有，你有想過會得首獎嗎？沒有，對不對？那時候是因為就是想說有興趣去做，還是跟你的家庭有關係？因為我阿公佢有一個拜把兄弟，以前人很喜歡結拜嘛，結拜兄弟，佢係淡江中學的姓上，佢姓到黃阿童，就是阿公，我阿公，佢淡江黃阿童，佢是228西街時候，他是訓導主任，佢到校長就保護學生。所以就犧牲，按用是犧牲的這樣。那愛誰是接從愛爸爸師兄讓愛練講說，黃阿童他就是一個人才，就是那種環島騎腳踏車後空翻前空翻又很有文采，就是那種精英啦。然後對愛阿公啊，對愛阿爸。動吼就是很好的人啊，沒有想到在228時候犧牲了，所以誰之間是師兄聽愛爸的講，又愛一個阿公的故事，哎呦，所以從小就會聽他們講。那阿公也有黃阿童的熊，就是有拍他的照片，很健美。就是一個很儀表堂堂的人，這樣，所以我那時候在翻以前在做阿公照片，我看到那以前有一位前輩，攝影前輩叫潘曉霞，他是專門在做228這個影像記錄，還有來過我們家，然後也有特別講很多228白孔的故事給我們聽，然後也有把黃阿童的故事整個串聯起來，所以我對這個印象本來就很深。那時候看到這個競圖的時候，因為應該
对历史的事件这些本来就很有兴趣，对台湾文化很关心啦，所以我就想说，好，我要去报名听这个说明会，因为很特别嘛。那因为我其实有读过建筑后，学士，就是学士后建筑研究所，我想说啊，这好像可以去结合，所以我报名了。那时候有另外一个朋友，其实我们2个是组队一起报名，他叫赵卫祥，他在设计研究院工作，这样他就看到我报名了，他就问我说，那我们要不要一起报名这个说明会？他说，那我们要不要一起组队参加？所以我们就2个人就一起组队参加这样。我觉得真的很有意思哦。虽然讲他们讲到非常嘅庆祝，都阿公然后阿公嘅培育，又冇嘅故事，可是大家有熊的是地，常都在1950年代或者在228那个时候的白色恐怖时期底下，又动到大家熊都嘅故事，所以你很难想象它是怎么发生，怎么开始容易结束感，所以你对这件事情很有感，然后刚好有这样的一个比赛，然后你本身对艺术然后培育，基本性让你培育对建筑给他的事情，所以我觉得这一切都是一个缘分，就很有感，然后就想说走，带着一腔热血，我的感觉，我读到你的感觉，我就带着满腔的热血，我就去比赛了，反正我就是尽力，对，然后而且这个其实评审的过程是蛮严格的，因为他有一个评审团，然后你也该别做发表，还要拍短片是吗？对不对？意思你初审的时候他是不记名嘛，然后初审是一个专业的评审团，他们不记名，然后选出我记得从很多件，可能快要100件吧，选出30件入围。入围之后呢，压30改入围的作品，你就可以把你投件的时候是投那个电脑的档案图。那如果你要入选也有30件，你就要做模型了。你要做模型，然后让评审到现场评图所以它其实到你入围进入复审，你30件你做模型，但影片其实是我们自己加拍的，它没有要求，它没有规定，所以你们自己拍，对。然后那个影片你们想表达的是什么？因为讲你可能就该作品就像您说的，它是很抽象的。其实你可能看到建筑，它是圆的、方的或整个的形状，你不一定能够阅读到你的故事、你的纹理、你的记忆。所以古时候爱练师兄讲，用拍影片的方式，让大家可以更了解它背后的故事。就是做嘛，你都会做安样改故事，然后你大家摸住看到改这作品，其实背后有一个安样改意涵跟必读错吗？哇哦，其实我动想问你讲你得种个心情是什么？可是又动想大家少改分享这边来滴吼，给他短片，不然这样好不好？我们先绕墙，大家共下来看下找短片好吗？先绕墙，你所改乡亲朋友来看一下，到大家记得起来2-3分钟的短片，讲的是乜个故事，共下来看一下。好。因为我希望伊了摄影的前途吉祥，也老公爱为暗中水流也母子，保佑也母子。父亲太阴也不好来，今日要离开爸爸了，爱尸体服装是好，免得不多花钱。父亲太阴。不是想给别死，哎命，我没办法的事情。为了暗中保佑爸爸身体康健长寿。
看到个短片是嘿，你们那时候去发表的时候，怎么办？很想哭。哇，真的是，对，因为这个背后的意涵太深了，对吧？而且那个音乐真的是做得非常的棒，影像的记录呀，富裕松改长掉，吼，对，然后上面有很多人名，这个背后，我觉得这真的是在时代底下一个，我觉得可能很多人不太知道的故事。然后，那个时间离我们没有很远，差不多70年。可是离我们很近，可是我们大部分人都不知道。然后好像是一段被遗忘的一个故事哦。所以刚刚配音的是爸爸的声音，对不对？爸爸都配到哽咽了。为什么他会哽咽？因为他一定感受极深。好，了是嘿信上带了一张短片故事，怎么办？我其实有点发抖。对，然后所以等一下好好的分享一下到底这个百万首奖他带来的作品的原因嘛，好好来谈一下故事，我讲故事啊，讲个故事也好，爸爸分享个故事也好，下面师从大家一些暗冲扰，所以你俩下对70年前个故事，有听出个认识当做的，好，所以大家先聊下，你等下再来讲。东方宇宙的绕桥呢，潘雅伦来到两篇信上，好，来到两篇，然后大家来分享几个作品。所以上台你看到个短片，你花了差不多2天半的时间拍完。对，你要不要也帮我们分享一下？因为没有规定要拍影片，但因为我自己是会拍影片和拍照的人，这是我比较擅长的媒材嘛，所以我跟魏翔就是分工，因为我们设计已经完成了，那魏翔主要是负责模型。对3D 这个部分，那我就跟他说，那我来拍影片，这样，那我就找了浩云嘛，因为浩云跟我一样姓彭，我们也是去年浪漫台3线的时候认识的，这样，我们去年就有一起拍了一个影片，所以我就说啊，也只有1个月，因为从知道入围到最后的presentation 中间只有1个月，那他也很忙在拍节目，我也有我的工作，我们就凑了大概2天半天的时间来拍。那当然我有先写好脚本，想好说，因为我们是要在竞图的时候放的，那竞图 presentation 其实只有12分钟，所以我一开始就有设定它会是一个很短的2到3分钟的影片，所以可能先写好脚本，那设定好开头会是要在竹东，刚刚影片可能没有播出来，它前面就是稍微看一下那个竹东圆环嘛什么样子，然后带到一个市场，因为竹东市场体育庙嘛也是市场，然后接着就是到林务局宿舍，林场就是这个故事的背景。那刚刚影片放的是从林场之后再到森林去，是最后一段，我们就是有这样设定好，所以半天各拍几个场景这样子。所以你们在延冲就是算是决赛那一天的，比较像是决赛在做 presentation， 对，代表改时间就先播了这个影片。我想大家现场应该都觉得。我觉得有刚好讲，我们先介绍了一下这个历史的背景故事，就是228白孔，然后放影片，接着再讲设计，所以说评审有被带到这整个情境里面，是地公爱恋的感情，爱恋的要讲的故事是什么这样子。里面的配音是爸爸改上映，爸爸改上映，爸爸配得很好，对，而且爸爸配音的时候还这个感情真的是感情天文改富松改丰富，而且配音配到都哽咽了，对，真情流露。爸爸有没有特别跟你分享？有，因为爱恋是有填调嘛，一开始是有填调是有来竹东贤人的帮助，竹东一个在地的团体的帮助。后来我们也去拜访了这个后代，那应该本来是想说要请这个后代来白孔的这个家属来配音，太难过了，因为我写的那个脚本是遗书，是根据他们留下来的遗书去改的。那所以对他们来讲，真的很像就是他们的家人对他们讲的话，所以其实伤害会比较大啦。我也觉得说，好像不要去
让他们再经历一次，所以最后其实我是放弃的。那我就跟我爸爸，那时候已经有点很赶了，我们其实在最后的剪接阶段，所以我爸爸要载我去剪接，去工作室剪接的时候，我说爸爸，那我们在停车场录好不好？因为没时间，所以我们是在那个竹东新的那个很漂亮的那个停车场，我就拿那个麦克风在停车场录的。然后我爸爸就是他也在车里吧？对，在车里，所以也很安静，但是是坐在停车场。那爸爸也很快就可以理，因为我小时候这些黄阿童和阿爸、阿公、阿叔的故事也是爸爸跟我讲，所以他也理解我们想要表达的，所以他也很有感情。他说他也觉得他有这个责任啦，要去把这个故事让大家知道，这样，所以也很谢谢他，因为他其实最后讲的时候是哭的。那我其实也一直觉得说，我到底要不要把它录完？因为我上一次没有坚持录完嘛，我觉得很难过。但这次就跟爸爸说不好意思，就跟爸爸说我们一定要把它完成，这样。所以也是很谢谢爸爸陪伴我们走过。对，也是然后因为他在法通，然后第一部我他改故事，也才知道阿公其实在那个时代是个士绅阿公也是个艺术家，从嘿，去摄影家艺术家，嘿，没错。所以阿公留了很多的相片，然后你也是慢慢就在经历阿公改相片，要不要切片来分享一下？你可能改相片改感受啊，或者是你得到了的感受是什么？那阿公现去彭水林嘛，彭瑞林啊，其实日本的时代在大稻埕有一家写真馆，看到阿波罗，酷哦！阿波罗写真馆，1930吧，快要100年前。乡亲朋友，1930年开始，这阿公到大稻埕有一家写真馆呢，1930年。哇，然后太酷了，然后呢？后来因为他的写真馆其实就开在天马茶坊对面，所以他们也有经历那个年代，但他在228那时候，他后来就是战后他是搬回家乡李冲埔，是爱卖拍拍带的地方，然后卖拍拍是带主动的李冲埔啊，一直搬回李冲埔，不过他被抓了。他有被抓去那个阿公有被抓去新竹给历史，那时候好像是警备总部还是什么就关，那阿婆去把他付钱，再把他等于说保出来，还有一家朋友的帮助，看个黄国书以前像是教育部长还是什么，也朋友帮助啊就出来，所以以后他战后就也没有再从事摄影或艺术的创作，即使。变老师也花。你记得阿公本意做去灌溉是这几多岁吗？因为就是228那个时，就差不多前后很靠近，所以如果说1930几，我想一下，我数学很差，他大我82岁，所以应该是40岁，跟我差不多年纪耶。的时候，跟我差不多年纪的时候 ，OK，所以等于是该狗后他就没有再拍照了，所以你后来看到阿公改相片都是他那时候被抓之前拍的，当然还有拍一些家庭的，我们可以敢用艺术作品的感觉去创作的性拍的是那种家庭的回忆，所以你现在有在整理，又在经历阿公改相片，有，因为动豆嘛，提到因为以前好险有留下来，那真的是生命中无比珍贵的记录哎，什么都是 OK。好，而且那时候都是相机，然后你看还有种蓝晒，就它真的是一张一张洗出来的相片，不像现在大家拿手机就是一直吃起什么所以你有什么特别的，比如有什么特别的相片让你觉得哇印象深刻？对啊，就像主持人提到那个玻璃，他们以前有玻璃底片，就他们的底片现在是根本连底片都没有，以前是那种一个玻璃，它也都有留下来。它就是我阿公是那种。很井井有条啦，包括他去日本念书的所有笔记本、上课抄的什么光学、化学教科书，还有他的日记，所有全部都，所以其实量很大。我跟另外一个朋友叫杨先瑜，我们一起去编码整理，有2、3千笔，就全部都有。还有他后来帮小朋友拍的照片。那
因为我认识我阿公嘿艺术家嘿摄影家是透过别人，因为像张兆堂老师啊和众多摄影史、艺术史的学者专家，会给我阿公一个定位嘛，或是去评论他的作品。那这是从一个艺术的面向。如果我嘿孙女的角度，就是会从家庭看家族史记忆的面向，开始记得我有把照片带到现场，了解照片是我阿公应该50几岁了，了时间，然后我爸爸是最小的，他是老七嘛，然后那一天是他生日。应该是59还61，我有点忘记了。对，阿公生日59还61，我还是51，我忘记，可能要看那张图。他就把所有的小孩都叫回家，然后就是那一天一个家族的合照。然后因为他都有做日记的习惯，他日记就是很像相簿，对，他就会在旁边，他会写字，他会写说，哦，今天是我他说。几号几岁生日？他说这也是此刻最幸福、最足以值得纪念的。就是我看了以后，就是很感动，因为我们小时候也都会要去摄影棚，大家全家族一起拍照。希望讲做在动段时间，做在看到讲。你把阿公的这些手稿资料，还有相片经历起来，因为这真的是一个很珍贵的历史的一个痕迹。对哈，就像我们常常在看邓能光老师的照片，还用改港沟，秀鱼来狗有希望讲在很快的未来可以有机会看到那样的一个展览，对不对哈？那台大就会有一个时光的旅行，然后也看看那个时候台大所谓地公该用膝盖膝腿，然后你俩熊熊其实真的没买 Q 的。那时候你可以看到一般的移民改圣法改风虚，但是你也可以看到可能超出你想象的士绅的这个，对不对？是不是也有去海边穿比基尼去海边的照片？你就会觉得哇，那个时候的人他们是很认真的，对，很认真的在想办法，看怎么样把日子过好，改一家西腿，一家你动群，可是我们却好像很陌生的一个时代，对不对？好，我觉得。等下还有机会就在唱理解也轮到大家的分享，其实阿公然后阿爸时代都大有嘛个当亲戚个故事，帮大家来了解，都有意思吼。大家先聊下，等下再来讲。绕墙头，你讲艺术家潘雅伦那种节目地读到大家的分享，其实我觉得简单来讲，就是我们现在有一个好棒的艺术作品，好像艺术作品呢，对你个主动的出发，讲的还是主动了解染宽，对不对？它可以有更多的想象，所以讲你读了解做了解作品，该背后该起心动念然后动机然后，或是你给予的这个理念或是意念也好，其实。跟你的家族故事是有关系的，那爸爸然后阿公然后阿公改朋友然后，或是其他改朋友都是在那个年代因为读西台大下都都改200改10天，改故事，带本台家改讲述，或者是一个想要用任何一个方式去纪念他也好，所以得到的一个作品怎么吼，所以。是不是很希望这个作品有一天可以真的落实？对啊，对啊，今天丁不里有机会来聊这个作品，其实我也很开心啊。然后因为不只是说我们做，当然花了很长时间填调啊、设计、拍片，经历这个比赛过程。韩国是讲大家可以透过这个节目有机会去理解嘛。然后如果他真的能够。建出来的话，其实大家更可以理解这段历史，然后也可以让竹东的镇的乡亲朋友施工，因为一个地方有一个就像新竹也有新竹之星，那也有在东门城的圆环，那竹东也有在圆环有一个大家可以集会的场所，分享然后聊这些竹东的故事，我觉得很重要。我觉得。很有趣的地方就是说，因为像你说你本身为摄影然后你有很多元的艺术的创作，我觉得
认识过去的故事，然后讲认识过去的历史的方式有很多，有人用文字，对不对？然后有人用戏剧，有人用照片，什么？然后我觉得对你来讲，就是你用了另外一个方式，然后这个方式就是一个我们刚刚说该下看到该凸动降该凸，它可以是一张艺术该建筑，它在一个很重要的地点，然后你在那里再以务实来说，如果它真的有被建立起来，务实来说，可以让人民真实的去享用那个具体的，我们所谓硬体的一个设施。可是你在享用那个硬体的设施的背后，其实它带来的这个意涵是非常深远的、动情的。因为你要知道，竹东这个地方，刚刚你说从市场到圆环到森林里面，这个背后的是台湾这一块土地跟小岛所承载着过去前人留下来的历史，现代的来的我们，我觉得我们概括承受。你明白我的意思吗？我们不是要去讲对错，那不是一碎片化的去理解每一个单一的事情。可是，我觉得我讲得很深，可是这是我很深的感触。我觉得每一个断代史组合成一个历史，没错，所以你用了那样的方式在那里，对，可以被大家看见。没错，就像茶经也有讲茶叶该经济各个方面，它那个载体和讯息啊，你就可以看到那个全貌。没错，那我们用建筑的空间，它其实可以诉说的很多，它就是一个载体，一个平台。那大家去里面去体验和感受，那又会在，我觉得重要就是，我觉得你刚刚讲真的。也是我心里想，但你讲的太好了，就是我不用多说，它就是一个连接过去和未来的当下。那我们就处在这个时空里，那可以也会很有勇气，可以一起再往前啦。对，那个是一个我觉得很重要的那个连接。对，怎么办？好有感受，所以希望有一天，我觉得我们可以真的有机会，可以在主动给他提供看到，了解得到百万受众，你讲提点样嘅作品，都该把本大家来看到，本大家来使用。那背后的这些故事，我们今天就是零零碎碎的分享。但是我觉得，不管是零碎的分享，或是在这个节目分享，总係用某種來奉獻，本大家都了解過去嘅在戲團離我們很近，可是卻又很遙遠的一個時代。不過講到了，大家可能對亞倫覺得說，好像很少來上福氣的，還講提起白來，想說，他是一個什麼樣的背景？其實我覺得你很特別，因為你係一個藝術家，你這麼的有感覺。可是你以前是學法律，是嗎？這真的，對，因為媽媽希望你學法律，然後，但是你也學了，但是後來你還是有自己的夢想，想做的事情，從冇。我媽媽也係主動的行音，我爸爸也係嘛，佢認識。主動真是人才濟濟啊！在我後面是要說他們都比較會保守，那保守是講傳統的觀念是講一定愛當老師。我跟你講，建築師難免。他港音情跟語讀就是性上醫生、老師，從嗎？建築師，或是會計師，所以我們有很多的公務員，對不對？是，那個年代沒錯是這樣，總覺得這樣以後才穩定。對，不用擔心有保障。因為文組嘛，文組是講律師，所以媽媽是一直這樣希望我。那我當然是一直都。小時候我是舞蹈班的，苗栗建工其實都喜歡藝術啦，也是爸爸媽媽的影響但是我後來研究所，我真的去事務所實習，我真的沒有辦法，然後我就跟我媽媽說，我真的拜託，我沒辦法，所以我後來就是也改，就是我媽說好，那你念建築研究所，因為建築師嘛，就是他在藝術中裡面是一個最靠近這個有詩的，這樣。好棒哦！不過現在算是走在自己夢想的路上嘛，走在樣拱夢。對啊，因為剛才有人好可愛，他說我在律所實習，我真的沒有辦法。我覺得我可以體會那種感覺。他有給我愛用改挑剔，他可以做。他說可是我真的沒有辦法。所以現在算走在夢想的路上嘛，走在樣拱夢。我覺得人生其實很長，以前的人會覺得你幾歲要做什麼，你幾歲要做什麼，可是現在好像不會這樣，現在好像就是你要跟着自己的心，然後去前進。那當然也有現實的條件，如果是創作是要得一直學習啦，就是不管是媒材啊，一直在進步。
后来妈妈有接受吗？因为家属不太，她很好玩，因为我妈妈就她也还没有看到我真的出社会，她就离开我们嘛，就是对，等于说我从英国回来大概2年陪她，然后她就离开了。其实我也很难过，就是我真的觉得我书有点念太久了，就是她也没有。就是没有能够来得及看到说哦，我最后过得怎么样这样，所以他其实很可爱。就是我在照顾他的时候，他也会摸摸我说：“你还是可以再去考司法官。”就他没有放弃，就他还是会，因为他还是会担心我这样子。所以其实是爱你的方式。对我也很，所以为什么后来有跟家乡有关的事情，我都会去参与。其实跟我妈妈有很大关系，她以前家就住在喜山坑旁边。就是竹东那不是有一个喜山，他就住在那个上面这样子，然后，对啊，所以我觉得我总是会做什么事，我会一直记得他，我一定会，对，我会希望说他可以，也不能说以我为荣，因为我也不是为了做名利或是你懂要争一个什么，因为其实艺术这件事情是很去。大家各自评判，你很难说什么的。但我会希望说，我妈妈如果有看到我现在，她会很放心，她不会觉得说啊，对啊，她不会再担心我，又觉得好像没有逼我走向法律是她自己的责任这样。所以我会一直记得说，我希望可以让她不要让她丢脸，也不能说不要，应该说让她很放心我这样子。对，我会希望这样。我觉得你做得很好。对啊，就是我妈妈很爱我了，她就是很传统的家庭主妇，你也知道客家人都是这样，男主外女主内，所以她把她的心思都放在小孩身上，所以说我跟她很亲，那我觉得，对啊，就很不想哭，因为我真的很爱哭，可是我一直会跟自己说不要再哭了，对，但是就是会一定会想念嘛，因为长大以后才知道妈妈的辛苦，说后妈妈为我们着想的那个心情到底是什么？我觉得亚伦的故事，其实亚伦有一个很特别的大仇感，你懂阿公啊吼，爸爸然后他弟弟然后，我觉得你们全家都是有艺术细胞的，然后是在过去这个。我觉得社会框架的期许之下，你有没有？大家是都阴影过和安逸感。然后我觉得这个节目的这个最后啊，只剩1分钟，我要放弃快问快答。我觉得我想要跟亚伦分享，就是说，我觉得父母都知道啦，然后我觉得他知道你在想什么，然后你其实也理解他对你的心意，只是因为在社会的期许之下，总是为了你以后要很幸福，所以他觉得好像那条路会对你有帮助，对，所以我觉得。即便是现在你现在做的这件事情，其实都是很有意义的事情。我觉得也是独聊到萨菲地独动用萨菲嘎起改事情，所以我会觉得你还是要继续做下去啊，这样我们才有机会看到竹东的圆环，对不对？而且现在还在维尔 K 台开始阿贡的展览，对不对？我们超想看一下阿贡的作品，给不敢西店同短了太多事情没有办法好好的分享。不过先恭喜亚伦，也谢谢亚伦那斗节目地读，好吧？又 give 我们再来聊聊别的故事，好，谢谢你。很开心可以来，好，今日好咧，绕墙呢所解決嘅條下咧做唔同咧。校群復熱類咧節目嘅鄉親朋友，我記得去到呢個免數咧簽站哦，還有填入客家電視嘅 YouTube 頻道，也記得留兩支影片分享出去哦。